现在已经立冬了，天气干燥，我们可以适量的多吃一些雪梨。我们都知道雪梨有润肺止咳的功效。一个雪梨放在盆中，加入适量的清水，放上1勺的食用盐。食盐有很好的摩擦力，食盐还可以洗去表皮的细菌和残留农药。把整个雪梨都用盐水清洗一遍，接下来再用清水冲洗一遍，把雪梨彻底的洗干净。在中间一分为2，再把它切成小块。中间这个梨核我们一定不要扔掉哦。平时人们吃梨的时候会把中间这个梨核去掉不吃，其实中间这个梨核也是一种可以食用的食材，它的营养价值和保健功效一点也不比梨肉差。把雪梨再切成片状，和梨核一起放在一个盘子里备用。准备一个大白萝卜，把一头去掉。切一段就够用了。把萝卜也一分为2，再切成2块，再给它切成片。放在一个盘子里。准备一块生姜，也切成片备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盖上锅盖，把锅里的水烧开。5分钟以后，锅里像这样开始冒小泡泡的时候，把萝卜倒进来，切好的梨还有生姜也倒进来，用勺子搅拌一下，这样锅里的食材会受热更均匀，熟的也会快一些。盖上锅盖，水开以后再煮上6分钟。今天咱们熬的这个冰糖雪梨汤，当然离不开冰糖。在这个时间里，我们就讨论一下买冰糖的时候千万不能乱买哦。黄色冰糖和白色冰糖用途和成分上以及工艺上都是有区别的。黄色的冰糖是一种加工比较粗糙的冰糖，所以人们会把它称之为老冰糖。像这种冰糖在制作的过程中做法是比较简单的，它停留在制作冰糖的最基础的阶段，保留了甘蔗原有的成分。从甘蔗中提取出来的糖粉凝固之后并未进行脱色，所以会呈现出黄色。而白冰糖是黄冰糖经过加工制作进行脱色之后最终制作而成的一种精品冰糖。这种冰糖的甜度比老冰糖稍微淡一点，可是口感上会更好，适合用来煮糖水、熬粥喝。所以想要熬粥我们就买白冰糖，但是如果要炒菜、做红烧肉或者是炒糖稀，我们就需要买这种黄冰糖。像这种黄冰糖保留了更多的营养价值，所以我们在煮这个冰糖梨水的时候尽量买这种黄冰糖。6分钟以后掀开锅盖，把冰糖放入锅中，再煮上3分钟。3分钟过后，冰糖雪梨水就熬好了，倒入一个盆里面。冰糖雪梨这样做特别适合冬天，尤其是这个干燥的季节来使用。家里的老人孩子免疫力比较低下，特别的容易感冒咳嗽，我们可以多给家人熬一些这样的汤。雪梨有清热生津、润肺止咳，还有润肠通便的作用。现在天气凉了，我们买来的雪梨也可以蒸也可以煮，最好不要凉着吃哦。尤其是现在气候干燥的这个季节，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雪梨。里面还添加了白萝卜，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白萝卜中还含有化痰止咳、消炎理气的作用，
对于一些慢性咽炎的病人，也可以多吃一些白萝卜煮水，因为它含有丰富的锌元素，能够提高机体的免疫能力。我们都知道生姜是一种调味剂，但它还是一种非常重要的中药。生姜可以温肺止咳，还有解毒的作用。我们在煮这个雪梨冰糖水的时候，可以适量的加一些生姜片。萝卜和雪梨这样做，口感上也非常的好，你根本吃不出那个萝卜的辛辣味儿。现在满屋都飘着这个雪梨的果香味儿，还有这个萝卜的清甜的味道。如果我们要是给家里的小孩子喝，我们可以另外盛入一个碗中，晾到不烫的时候，加入一勺蜂蜜。因为蜂蜜同样有止咳润肺、清热去火的功效。这个蜂蜜和雪梨的搭配，不仅味道上更加独特，还有促进睡眠、增加抵抗力，还有抗衰老、改善血液等等益处。如果不喜欢冰糖的这种味道，比较喜欢这种蜂蜜的话，也可以用蜂蜜来代替冰糖。这款止咳润肺汤食材简单，做法也非常的简单，也适合家里的所有人群来使用。如果您的家人或者是孩子总是咳嗽老是好不了，一定要牢记这款汤哦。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有非常好的止咳化痰还有清肺的作用。我家孩子每次咳嗽坚持喝上3天，立马就见效。如果你也喜欢这个做法，也可以先收藏起来做给您的家人吃吧。好了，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帮忙点击关注、转发或者留言哟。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